娱乐话题来看到摇滚天团动力火车周末四度攻蛋，两天演唱会耗资5000万元，吸引了1.2万名粉丝到场朝圣。在首场演唱会更邀请到了金曲歌王林俊杰当嘉宾，让现场歌迷又惊又喜，尖叫连连。严志玲更邀请 JJ 合唱《修炼爱情》，让现场嗨翻小巨蛋。耶，看见的每一个昨天都有你的美。搜寻你的脸，有人走的匆忙，有的爱的甜美，谁会在意擦肩而过的心碎。身穿黑金流苏夹克，摇滚劲装，动力火车强势回归。我往出走，我往出走，无爱的亲爱的可爱的挚爱的永远无悔。动力火车出道近27年，四度攻蛋，吸引1.2万名粉丝到场支持。唱到一半，大咖嘉宾突然现身。我醉了，我还要梦碎了，醒不了，你还欠我一个拥抱。就算天要我哭，要我笑，要我疯，要我逃，逃到哪里我也不知道。林俊杰惊喜登台，台下尖叫声连连。JJ 还拿出应援棒，化身歌迷直呼圆梦了。圆梦，真的，是我们圆梦了。不是圆梦，我真的是在那个听我们的歌长大的，对不对？气氛来到最高点，志玲还脱稿演出，邀请 JJ 合唱这首。别人有的爱，我们不可能模仿。修炼爱情的悲欢，我们这些努力不简单。动力火车一连演唱27首歌曲，展现满满诚意，用铁肺歌声征服小巨蛋。记者综合报道。